臣周生辰叩见陛下。皇叔兴起。谢陛下。 实非孤本意，只因方坚传闻，臣有谋反之心，所以太妃召臣入宫，以示君臣和睦，朝堂安稳。谢南成王。 能顾全大局，尽守孤一般。太妃不必如此。你是君，我是臣，怎能败呢？为了天下，贵又能如何？既誓言已废，南成王可愿留在中州，辅佐君上？不愿。 离开中州久了，就不愿回来了，还是西州侍候。本王受流言困扰多年，今日也想做个了结，就当做送给陛下一份登基贺礼。如何了结？本王在此立誓。 一生驻守边关，不娶妻妾，不留子嗣。既无子嗣，就没有了篡权谋逆的理由。这样一来，陛下也可以心安，众臣也可以心安。本王也不用被流言困扰了。殿下此话当真？当真。殿下深明大义，臣等却……爱奇艺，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